今天的话是这个岛上的潮水了，大岛上海边好多这个小水母呢。咱们先顺着这个潮水赶一会儿吧。看到了好多这个水母，这个的话一晒就成水了，没有用的。哎呦，这个都已经晒的不行了，这个开始融化了，呵呵，这个也没用啊，放水里也活不了的，丢那吧。可能昨天晚上风大，吹上来这么多水母呢。这是称王的鼻子，这应该是称王逃跑的时候把鼻子丢了。这种鼻子也能吃，但一个半个的，还给他吧，还给称王吧。这就是那个皮皮虾的洞啊，应该出口的话在那头，就，哎，这头开了，没那么近啊。这就皮皮虾的，哎呦，这在家啊，嘿嘿，看见了吗？直接就给它怼出来了。嘿嘿，这小皮皮虾这个洞，这个房子有点小啊，不挤嘛。等会带你回家给你换个大房子。看见了吗？它这个刺可扎人了，扎到手上手就肿了。现在皮皮虾马上就越来越多了。就退潮以后卧在沙里面，这样的螃蟹就不能用手抓。用手抓的话，抓一次扎一次。哦呦，这个真大啊！这个可以吧？就最好是带着工具来抓。你要用手的话，不是被夹就是被扎了。这还是个2母蟹，漂亮啊！但是这个肥啊，现在。哎，小河豚儿。不会吧？这为什么我抓的河豚都是白生气的小河豚啊？跟我开玩笑呢？我感觉它都不愿意搭理我。算了，不爱生气的河豚不要。我抓好多河豚都不爱生气，你快走吧。你们见没见过这个水母游起来？这水母游泳的话还特别漂亮，我感觉，我都有点不忍心动它。哇塞，看见了吗？全都是这种触须啊，它跟海蜇那个触须不一样，它这种触须蜇人的话比较厉害啊，尽量少碰，让它搁那游吧。啊，老远我就看见它了，那个也不好吃，不要它。放在水里还挺好看的，这应该是个什么树啊？这个树也不一般呀，这个我得拿回去放鱼缸里面，放水里挺漂亮，感觉看见了吗？像一幅画一样，一个小树枝似的。这样的海葵都是给那个浪吹出来的，这个都还能吃的，没坏。它要是坏的话，颜色都变了。海洋之花，好东西这是，你们吃没吃过？带吃。你看。你看这个梭子蟹，它搁这晃悠，你看晃悠的，我一夹子拿捏你一夹，哎呦，没拿捏住啊！我一下夹不着，我就2下子，这家伙跑到我身后来了。这个还行啊，拿着。退潮以后，这些狗腿鱼的话，它没有水。全部都得卧在这个沙滩上，半露不露的，没有水也没有活力了，但是还活着，它也不蹦跶了。现在，哎呀，这种鱼特别好吃，这个还行，拿着。这个文蛤它怎么还会长在这里面？你说，这种文蛤也比较好吃呢，长在这个竹子里面，竹筒蛤蜊啊。这大脸露在外面，他都不睁眼看我，不搭理我。这种螃蟹的话，就用它背上那个4个腿来扛东西。又进去了，你卧那吧。赤甲红脱壳，但是这个已经不活了，看，哇塞！一般我见好多都是梭子蟹脱壳，今天
捡个赤甲红脱壳。哇塞，这个还活着哟！能不能看清楚？哎呀，我大意了，我还以为不活了。你看，看见了吧？哦，这家伙你要活着，我得轻点了。还有呼吸啊！你看，这个还活着，这个给它找个水放着吧。这马上也就涨潮了，给它放这种水里应该问题不大。啊，还吐了个泡泡。这样的话它没关系啊，就是脆弱一点，但是还能活。只要它还有呼吸的话就能活。就搁着吧，潮水也涨上来了。那个咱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那个大海也开始涨潮了。我是大庆，那个喜欢的朋友记得给我个关注，帮忙点个赞，谢谢朋友们支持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了。